工赵玉柱开骂，他认为赵玉柱自己做的事情不敢承担，干脆自杀算了，甚至他还说不要当人，甚至他还说恨死他了。戴着眼镜，双眼浮肿，媒体上前问候陈信瑜，情绪崩溃。我睡不好了，我从四点我想到赵玉柱，我就恨死他了啦！自己做事自己不敢承担，那种人去自杀算了，我一点都没跟他见面。两度停下脚步，又是哽咽又是嘶吼，就是无法接受丈夫的判决，更无法谅解那个人公公赵玉柱。他自己做的是自己敢承担，会不会担心人家？没种承担的话，那个不要当人。会不会担心人家说实话？公公，我自己说的话自己负责，他如果觉得我说错的话，出来跟我对质。关上车门前，陈信瑜强调对说的话负责，这一路脚步飞快，没有停过，赶着先回家。不过他似乎也无法好好休息，因为只要打开电视就会看见自己。我跟赵玉柱对质是说哪？下午在现身诊所前，陈信瑜就变得口风很紧，轻轻拨开麦克风为自己开路，收伞再观察要怎么走，会开口只是想澄清，不要再说。是不是刚有接到什么电话，希望你不要再讲了？我们都觉得我只是在发飙，那我没必要再摆脱媒体，转身离去，气氛变灰心。不过六个小时的反应，我想要赵玉柱，我就恨死他了啦！自己做事自己不敢承担，那种人去自杀算了。我自己说的话自己负责，他如果觉得我说错的话，出来跟我对质。再次整理心情，陈信瑜四度面对媒体，情绪已经很平静。他会坚强的撑下去，撑啊！他会坚强的撑下去，很好啊。心直口快，陈信瑜刚烈的个性依旧，再次展现据理力争的气魄。只是这次的对象是自己的公公。TVBS 新闻综合。